西双版纳，一颗北回归线上的闪耀明珠。同时，它也是这颗蓝色星球上绝无仅有的，在热带北部边缘保存完好的雨林和季雨林。在这里，超过5000种动植物云集在近2万平方公里的土地上，饮着露水，沐浴着晨光，薪火相传，生生不息。千年来，以傣族人民为主的当地居民一直和雨林相互依存，发展出了独特的民族文化。然而，随着工业文明的到来，西双版纳热带雨林面积锐减。从新中国成立初期的105万公顷，到今天的不到25万公顷，我们的雨林在一天天消失。而这背后重要的原因之一，却是西双版纳曾经的致富功臣——橡胶树。区区橡胶树，又怎会有如此举足轻重的地位？作为中国为数不多的热带地区，西双版纳通过种植橡胶树，获得了前所未有的经济收益。随着新中国的成立和经济腾飞，西双版纳境内的橡胶林面积在50年里翻了几番，也逐渐成为了当地的支柱产业。然而，这背后的代价却是一棵棵参天大树轰然倒塌。离开居住的村寨，首先映入我们眼帘的并非郁郁葱葱的雨林，而是大片大片的橡胶林。以村寨为中心，橡胶树几乎占据了绝大多数的山丘和河谷，只有顺着泥泞小道深入保护区，才能够看到真正的雨林，笼罩在一片雾气之中，显得朦胧、缥缈、高贵而又脆弱。我们此行的主要目标是通过实地采样和对比观测，探究当地农业发展对西双版纳雨林生态系统的影响，从生物、水土、气候等方面对雨林、橡胶林和农田的生态环境进行采样，并综合分析数据。4×4的范围内，好的，应该是一个乔木，对吧？对，一个乔木。对，记下数据，然后记录你们的分析过程。加起来的话，一共是60 OK 60多头。OK， 然后乘上4的话，就是280。对，这是大概这个我们所在的4×4范围内的植物样本量。Okay. 我们现在是刚刚对它做了一个简易的测量，然后之后我们还会再去橡胶林再做一个同样的对比，然后再呈现出我们最后的成果。OK， 这些年来，经济作物的大量种植已经给西双版纳的生态系统带来了巨大的负担。在过去的70年里，西双版纳的平均湿度下降了近5个百分点，年均气温提高了近2摄氏度。这微小的变化直接导致了当地动植物数量锐减，以及雨林生态环境的退化。可以看到这个水位它是很明显的就在下降了，因为人们就是我们这边的人嘛，就是他就大量的砍伐树木，然后就种植了那一些大批量的那些什么橡胶树啊，还有一些什么松树啊，因为这2种树呢，它对水的要求是特别高的。番薯哥是我们在当地的向导，在这片土地上生活了近30年，他将西双版纳的变化都真切地看在眼里。从水土流失到雨林干热化，种种的因素已经让这片地球母亲最后的净土不堪重负，伤痕累累。但雨林的危机远非简单的退耕还林、退林还林可以解决的。到了今天，橡胶、果树、稻谷已然成为了当地民生保障和经济发展或不可缺的一部分。不好，
那肯定是好的，是好的对经济效益这一块肯定是好的。现在就是基本上就是主要是靠那个橡胶产业嘛，就比如说像橡胶树，就它生长的速度就特别快，生长速度快是有个什么不好的东西，就是它可能吸收的水分就特别厉害，对，就比较大，对，因为它几年就可以。几年的时间，它可能就形成一棵大棵树，因为它可能就长到这么大的时候就可以割了，基本上，所以它可能就3-5年的时间就长成一棵大树，就可以给我们带来收益这样子。不能说全部，但至少是2/3是肯定是有这个原因的。种的那个草莓，还有葡萄嘛，葡萄会种吗？我这边不种，但是我们这边种的那很少。个什么叫那个柚子？柚子。做水果的话，大概差不多有1-2万左右吧。仅仅是橡胶种植所带来的利润，就已经占到了蒙远村居民收入的近70%。每一滴刀痕里流出的白色橡胶汁液，对于村民们来说，都是实打实的液体黄金。哪怕是近些年风靡的生态旅游，所带来的收益，也不及橡胶生产的1/5。而且，对于国家来说，西双版纳的橡胶业生产有着重要的战略意义，更是不能割舍的资源。若贸然地采用一刀切的政策，那势必会得不偿失。现如今，社会上已经有了许多声音，希望给西双版纳的雨林危机提供解决方案，其中也不乏有重构当地产业结构、橡胶种植业集体化管理等优秀提案。而这些方案都离不开一个概念：平衡。大人者，以天地万物为一体者也。自从联合国在2016年提出了17个可持续发展目标，为人类保留一个美好的家园，成为了全世界共同的目标。可持续发展，究其根本，是人和自然的平衡与共存。它是山边朦胧缭绕的云雾，也是小镇袅袅升起的炊烟，是西双版纳雨林里的水声潺潺，也是蒙远村中的车马喧嚣。同时，它既不是我们为了一己贪念向自然大肆索取，也不是为了保护自然而放弃社会发展。在工业文明高速发展的今天，我们要做的就是找到这个平衡，整合我们的力量，有效利用自然资源，让今天人们的生活富足美满的同时，为后继而来的人们留下一个同样美丽的家园，让傣家篝火旁的欢声笑语，在这片明珠般的碧绿里永远的传递下去。